啊，多么蓝的天呐！走过去，将会融化在蓝天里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融化？你太年轻哈，跟你说了你也不知道。你看，我忘了，咱俩不是一个时代的人哈。我跟你讲哈，我小时候只要心里烦的时候，我就喜欢站在楼顶上发呆。有一回啊，坐的时间太久，一起来腿一软，差点掉下去。哎，我们下去好了呀。你怕高啊？我主要是怕人家会以为我们要跳楼的。干嘛呀？李，你姐管的也太宽点了吧？结婚是咱俩的事儿，她凭什么不同意呀？他也不是不同意，他就是说什么了？你说呀，说什么了？我承受得住。你说什么了？说呀。他就是那么随便一说，他是什么人你又不是不了解。来，快进来，快进来，外面太冷了。外面好冷啊！哎呀，还是屋里暖和啊。来，进来，随便参观啊，随便参观。你告诉我他说什么了？你实话实说，我承受得住。他说，没准跟马文还藕断丝连没断呢。哎，他就是不愿意让咱俩结婚，他也不至于恶心我吧？我是谁呀？我20多岁小女孩啊！我吊着这个弹着那个，脚踩2只船，我哪那么大精气神啊？啊！你看，我不说，你非让我说，我说了你就急了。你信吗？你姐的话？我跟马文还藕断丝连，你信吗？我肯定，我肯定是不信啊。那不就完了吗？那过2天咱俩就把证领了，行吗？过2天啊？你这不是跟谁过不去吗？我跟我自己过不去呢。你就告诉我行不行吧？给我句痛快话。行吧？我觉得他俩再商量商量。梅姐，哎，梅姐。这个啊，这是我儿子。是你亲生的吗？应该是吧。哦，你看，你不要见怪啊！你看我这个人吧，我就是说话太直接了。因为这个小孩子啊，他眼睛大大的、亮亮的，可是你的这个眼睛吧，很特别的啊。西红柿怎么卖啊？2块钱1斤，买4斤啊送1斤。我不要，我就要1斤哦。1斤少点吧？怎么了？我们家就我一人，我就要1斤。请问您今年到底多大了？39的空。不用看的啦，人家是信得过你的。那我做了啊。那边还有一个房间啊。哎，那个我请你吃饭，咱们可以边吃边聊。人家不喜欢在外面瞎吃的，万一吃不好，容易得肝炎的。我不会做饭。没关系的，再待一会儿嘛。哎，你这里有个电脑啊？那你平时是不是都拿这个电脑跟我上网聊天的呀？
啊。哎，啊，我记得你在网上跟我说你不喜欢看恐怖片的，是吧？是我胆小。那你这里怎么尽是些什么僵尸啊、吸血鬼啊什么什么的？这里是你家吗？是我家呀。要不给你看看产权证？啊，好的呀，拿来吧。在银行里压着呢。这是洗手间吧？啊。马文。啊。马文。啊。我记得你跟我说过你是独生的哦，那这是你的？你不是便衣警察吧？我是便衣警察，怎么了？你呀，你可不要太心虚啊。我前妻杨希，东西都是她的。哎，他这个人怎么这样子啊？我哪是的？那你就不去关心人家一下？该我关心吗？看样子人家可是很不高兴的哦。真厉害，一眼就看出来了。高兴的时候一般不这样，是吧？哎，对了，你要干什么来着？我要去洗手间啊。你去。那你在这里，我怎么去？哎，你看看，行。谢谢啊。哎，我们一会儿就走啊。随便，反正你儿子快回来了。这有什么呀？咱俩都离婚了。再说了，我儿子看他老爸跟一女朋友在一块儿，这不很正常吗？哎，我请你看电影去吧。好啊，看什么电影啊？不知道，我们这儿啊刚开了个影院，到那一看不就知道了吗？哦，好的呀，我最喜欢爱情文艺片，你呢？这个起来一下行吗？谢谢。哦，可以吗？我先走了啊。哎，你不看电影了啊？心情不太好。哎，你们够后现代的呀！怎么个够后现代的？你们都离了婚了，还住在一起。这不是为了保障离异妇女的合法权益吗？马文，你电话啊，一女的。哎，喂，喂，喂，谁来电话？我不是你秘书吧？不是杨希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啊，你把我搅和黄了，对你有什么好处吗？哎，你说话能不能有证据啊？谁搅和你了？你充电干嘛到沙发那儿充啊？你屋不是有电源插座吗？这女孩吧，是我在网上认识的，
今儿用不着告诉头一回见他在哪儿认识的，我没兴趣听，爱在哪儿认识在哪儿认识。但我告诉你啊，马文，咱们当初离婚可是有公约的，谁也不许把人带到家里来。不，我正想跟你商量商量这个事儿，咱能不能改改这公约？不能。怎么就不能了？它不就是个公约吗？它又不是国家法律，就是国家宪法。过几年哪儿不合适还得改改呢，何况一个公约呢？不是怎么改啊？你打算？改成你随便可以带女的来，在家过夜，一夜情，恶心。怎么什么话一到你嘴里那么低俗啊？哎，咱俩都离了吧？可咱们都是成年人了，每个人都应该有追求幸福的权利。所以说呢，我们要本着与人方便、自己方便的原则。哎，在儿子不在家的情况下呢，双方都有权利带各自的异性朋友到家里来，另外一方呢给予理解、支持和配合。你不相信我能做到是吧？你把李毅叫来，你看看我是怎么理解你、配合你、支持你。哟，怎么的了？跟李毅闹掰了？他不要你了是吧？我早就说过，这男人没一个好东西。哎，你别老在这幸灾乐祸行吗？我幸什么灾乐什么祸呀？我巴不得你赶紧嫁出去。哎，我嫁不嫁出去跟你有关系吗？有啊，太有关系了。你在这儿不方便呀。你知道刚才人女孩说什么吗？马文，干嘛呀？太过分了，都离婚了还住一块儿，干嘛呢？这是你老婆气儿那样，怎么着对你还有意思啊？我求你件事行吗？我求你件事。说，闭嘴行吗？拜拜，再见。爸妈，你们怎么没跟我去开家长会啊？啊？哎，你怎么没去啊？你怎么没去啊？不是说好了你去的，当时你答应的。你答应什么答应的？行了，都别吵了。是烦人。你老师说你了吗？说了没有？没有，你怎么跟老师说的？你怎么说的？我就说我爸出差了，我妈也出差了，所以我现在就回来了。马文，你怎么回事？每一次你答应完了，你都不去，你老是说话不算数。不是杨欣，你怎么回事？你才说话不算数呢。我怎么当时确实说好了的吗？你不是跟我说你去给孩子开家长会吗？你真烦，怎么有你这么个当妈的呢？真是要命！少跟着我。面条好了，赶紧吃吧。你别打电话了，还给谁打呀？先把饭吃了。哎，对了，姐，我还真是有事要跟你商量呢。什么事儿啊？反正也不是什么大事儿。事儿不事儿的都写在脸上呢。说吧。我要结婚。立毅，咱们就是不找个年轻漂亮的，也应该找个差不多的吧？我跟杨欣就差不多，他比你大3岁还是5岁？没那么多。他马上40了，更年期就到了。再说他还带个儿子，是不是他催着你要结婚呢？哎呀，这种女人，好像没个男人就不知道这日子该怎么过。你怎么对人家那么有成见呀？这不是成见。他现在是不是还跟那个叫什么来着？那前夫住在一块儿？住一块儿怎么了？就这条件，你总不能让他住大街上去呀？不跟前夫住就得住大街上，这叫话吗？我说句你不爱听的，他们俩住一块儿，我都怀疑是不是真的断了。你现在说话那么难听啊！还有更难听的，李毅，你是我弟弟。你离了婚，把房子给了前妻，住在我这儿，这是应该的。但是杨欣，别想进这个门。
电脑怎么回事？又坏了！你看，你帮我看一看。你肯定是上什么乱七八糟网站了。我没有。真的没有？我就是收了封邮件。好了，今儿啊我没时间了，哪天我给你重装一遍系统。行，哪天我好好谢谢你。怎么谢谢你？关你什么事儿？哎，我说，你要真想谢人马文，你给他介绍一媳妇儿吧，人现在缺这个。哎，哦妈，怎么了？这家里的电脑坏了，你哪天有空啊，来给我瞅瞅。好，好，好，你别着急啊，我今天找个时间我过去。不客气。好。你跟你姐商量了吗？我跟他说了，她怎么说的？主要是房子。婚姻法也没规定非得有房子才允许结婚呐。你就说句痛快的吧，你到底想结不想结？别的事用不着你管。你别跟吃了多大亏似的。就你这样的，大龄离异有子女，无房无车无存款，你在电视上征婚都找不着我这么合适的。不是，那咱们结婚光领一证，不成走一形式了吗？谁说光走一形式了？我姐那人，哎呀，没人要住你姐那儿。真是。她住哪儿啊？回头我跟马文商量商量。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买房租房又没钱，又没什么有钱的亲戚，好不容易你有一个嫁过大款的姐姐，还瞧着我不顺眼，咱可不就得凑合凑合忍忍呗先。先在我那儿住一段。住你那儿？啊。算了吧，我还是跟我姐说说，住她那儿吧。跟你姐商量商量，还不如我跟马文商量商量呢。妈，喝水，妈，这电脑没问题啊。没问题。哎呦，那他认人，你一来他就好了。我传的嘛。啊，马文牌的。快喝水。好，行，那没什么事，我就先回去了啊。别，坐会儿啊。到饭点了嘛，挨家吃。别了，我呀约了个朋友。啊，那男的女的？同事，男的。啊，那个马文啊，我向你打听个隐私。妈呀，瞧你这话说的，隐私那玩意儿啊，名人才配有。你说我这种俗人能有什么隐私啊？那我就说了，杨鑫呐，要是还想跟你一起过，你们还能过到一块儿吗？妈，这杨鑫吧，我吧，不这事儿吧，我知道，好马不吃回头草。哎，这个杨鑫呐，自作自受，活该。不是妈，这事儿跟吃不吃回头草没关系。你就说人这一辈子吧，谁敢说每件事做的都是对的？就是，你说我早跟杨鑫说过，那马文他不是小肚鸡肠的男人，再说还有马虎呢，有什么过不去的？你知道杨鑫那个倔，煮熟的鸭子那肉烂嘴不烂，那心里啊早就悔青了。回头啊，我让他给你赔个不是。你说年轻轻怎么闹点别扭就离婚？当时我不知道，我要知道坚决不同意离婚。你知道杨鑫狐狸八肚的，他不识好歹。
到你们家去了啊。你妈说那电脑坏了，其实没坏，就是内存不够了，换个内存条行。我妈怎么回事？我跟她说多少回了，别老麻烦你，又给你打电话。哎，我早晨在这放了盒方便面，怎么没了？哎呀，你别吃方便面了，我做红烧肉了，在锅里呢，待会儿就好了。哎呀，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暖洋洋，谢谢啊！贫死了你！哎呀，哎呀，再次谢谢啊！哎，对了，你妈今儿问我了，说马文啊，你跟杨鑫是怎么离的婚？哎，我琢磨了一路，咱俩是为啥事儿离的婚来着？我记得吧，反正那会儿吧，咱俩老吵架，是为个什么事儿？买家具。啊，对，买家具。对，好像是沙发。当时呢，我看好了一个红色的，你看上了一个绿色的。当时咱俩就在买沙发那儿吵起来了。你扭头给我来了一句：“这日子没法过了。”扭头走了，是吧？我回到家，咵嚓把门踹开，我也跟你说，我说这日子我也没法过了。你就来了一句：“不过咱就离。”我来了一句：“离就离。”结果第二天咱就把这个事儿办了。对。嗨，都这会儿了，还回忆这干什么呀？有什么用啊？有用啊！失败是成功之母。你要再结婚，就不会犯这方面的错误。你知道我要结婚啦？你要结婚了？啊。哎，马文，你这算是什么态度啊？你起码你得问问我吧，问问我，打算跟谁结婚，什么时候吧？哎，跟谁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又不是我老婆，咱俩都离婚了。哎，怎么没关系？当然有关系了。我要是跟人家结了婚，人家不得跟我一块儿到家里来住啊？李烨，住这儿。对啊。那我住哪儿去？所以这不是跟你商量吗？让你能不能，看你帮帮忙，你暂时先搬出去一段。你这不是开玩乐吗？啊，这种事我能帮吗？再说了，咱俩离婚的时候是有协议的，啊，任何人不能带任何人到这个屋来。不是，你昨天不是还说咱们可以更改协议吗？不改了。啊，你说改就改，你说不改就不改啦？凭什么呀？不是马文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什么？我什么意思啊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什么意思？刚才在外面我都讲得很清楚了。杨鑫，你太过分了吧？你有没搞错呀？这个房子是我省吃俭用买的，当初为了买这个房子，我父母还帮我垫的首付。哎，你，哦，就你一人省吃俭用来着，我跟儿子没省吃俭用啊。你爸你妈是帮着咱们垫了首付了，装修呢？装修是不是我妈花的钱？你当时是不是还说，你说哟杨鑫，你妈这掏的这装修的钱比我爸我妈的首付掏的都多，你说没说过这话？我告诉你，另外马文，咱们有婚姻的时候买的这个房，这房是咱们俩共同财产，谁也不能自己霸占走。是啊，有你一半，有我一半。对啊，李毅算怎么回事？当然了，我要是跟他结了婚，我那一半就有我丈夫的份儿了，他是我丈夫了，到时候。我的个妈呀，这还没结婚就丈夫，你恶心不恶心呢？这有什么恶心的？本来他就是我丈夫，结了婚。关键是你那一半和我这一半它是连着的。我告诉你哈，你没有权利在这个房间结婚。哎，凭什么没有权利啊？我有一半，这房子一半是我的财产，我凭什么不能结婚呢？我们只要结了婚，我丈夫就有我那一半的一半，这是我们夫妻共同财产，就有我丈夫的份儿。咱先不说这个权利不权利的事儿，咱就说说这个李毅个什么东西。有能耐就娶媳妇儿啊，没能耐别娶媳妇儿。大言不惭的住在我这儿，跟个真的是见面还跟我打招呼，跟你前夫打招呼，恶心不恶心？恶心！哎，马文，你能不能冷静一点，理智一点，成熟一点啊？啊！
人家不是本来想好好跟你商量的吗？是不是？咱俩合着就没法好好说话，一说话就得变一顿吵架。跟你好好说的，对不对？我们俩要是结了婚，我们不是2个人的问题，是3个人。还有马虎呢，我们带着孩子呢，我们多难解决处处啊！你毕竟是1个人呢，你就是有困难，咱们一块儿想办法。你暂时的先到外面去住一段，等我们一旦有了房解决了，马上就还给你。你不是昨天还说咱们之间得理解、支持和配合呢吗？不是，你可真敢开牙呀！这是理解、支持和配合的事儿吗？怎么不行啊？你这是把我扫地出门呐！哎，我怎么承受啊？我怎么心平气和？我一听这事儿特高兴，是不是啊？我老婆，我前妻跟着别的男人结婚了，把我扫地出门了，怎么叫扫地？我屁颠屁颠高高兴兴跑出去了。我这不是啊？怎么的？我脑瓜子有病？我进水了啊？我告诉你，他不能踏进这个门半步。假如他要是进来的话，除非是我死。死去吧你！来劲了你！干嘛去？我要往下跳。别瞎说了，你哪有那胆儿啊？你以为你爸不敢跳是不是？我告诉你，你爸活腻歪了。你爸跳下去，有人就高兴了，天下就太平了。爸，你别这样！不是那样，不是，我就想跟你说呀，就是咱结了以后，要不然先在我妈那儿过渡一下。爸，你真要跳啊？爸，你别这样！爸，你真要跳啊？怎么地了？踩尾巴上了？哎，你等会儿啊！爸，你别跳下去！马兰，告诉你要跳你就赶紧跳啊！你少在这装模作样吓唬小孩儿。我吓唬谁了？我吓唬我自己。你连自己都吓唬不了你。马虎，回家让你爸一人在这儿清静清静啊！我怕。哎呀，不用怕，你爸打小就爱在楼顶上待着，一点事儿没有。快回家，你穿太少了，赶紧回家啊！乖。我告诉你啊，马文，这婚我结定了，你跳下去我也会照接不误的。太好了，我要真跳下去，我就成全你了。赶紧跳，你像个当爸爸样吗你？你像个当妈妈的样子。当然像了。喂，杨欣，杨欣，喂，你谁呀？我爸爸要跳楼。什么？那你妈呢？报警了吗？没有。马文，你过来，什么事儿？过来，跟你商量点事儿。过来。干嘛？我告诉你，如果你要真觉得我们在这儿结婚你心里别扭，你就实话实说，咱们可以再商量商量，看有什么别的办法没有。我无所谓，只要你舒服就行。马文，我好好跟你说话呢。我也是好好跟你说呢。哎，你说当初我怎么就娶了你这么个东西呢？特后悔吧？哎，我当时可问过你，我说马文，咱要结婚，你将来可别后悔。你记得你当时怎么说的吗？我怎么说的？你说将来后悔，说将来的。现在就是将来，我已经后悔了。后悔了，赶紧跳下去，别老在那儿站着，多不合适啊！赶紧跳啊，像个大男人，别老一天到晚就会耍贫嘴，有点行动好不好啊？跳吧！我告诉你啊，别一会儿我回来你还在那儿站着，挺冷的，跳下去就完事儿了。妈，我爸呢？哎呀，没事儿，你爸他不会跳的，要跳早跳了，放心吧。啊，阿虎，啊？妈上趟姥姥家啊，你乖乖自己在家待着，听见没有？嗯。哎，
如果你爸爸待会儿回来了，还吃得下东西的话，你告诉他厨房台子上有红烧肉，啊，要是凉了，拿微波炉一热就行了。妈，我爸他到底怎么了？没事儿，他就是不愿意让李毅叔叔到咱们家来住。那李毅叔叔为什么非要跟咱们住啊？你小孩不懂的，妈走了啊。嗯，拜拜。楼上的同志，无论发生了什么事情，请你珍惜生命，注意安全。我不想死，你们别看了，该干嘛干嘛去啊！下来吧，下来吧。请你珍惜生命，注意安全。喊什么喊呢？请你下来好吗？我告诉你啊，我没想死，我不想死，你们别看了，该干嘛干嘛去啊！你们干嘛呢？你们把它收起来行不行啊？多浪费电呢！喂，妈，你怎么回事？我打那么多个电话都没人接。嗨，我去菜市场去了。哦，没买啥，买就碰上2条鱼，就你爱吃那种。嗯，你要来吃饭呢？那行，那我就给你做了吧。我不想死，你们别看了，该干嘛干嘛去啊！请你下来好吗？不是，我站在这儿还犯法吗？注意安全。哎，我站这儿可不可以啊？啊，我走2步可以吧？没事吧？请注意安全。我说你们该干嘛干嘛去，别在这边！哎！小朋友你好，你是马虎吗？是。跳楼那天你在现场吗？在。你对这件事情怎么看的？你们问这有意思吗？那你觉得他们谁对谁错呀？哎，你给我们讲一下好吗？哎，你给我们讲一下。爷爷，我回来了。
干嘛呀？你们够能折腾的了，又上电视又上报纸的，都成了名人了，不觉得丢脸吗？娶人家前妻还住到人家里，不嫌乱啊？不是，我这公司一大堆活都没干完呢，你叫我回来就跟我说这个呀？这事儿不重要吗？啊，重要，接着说。我就不理解了，你们又不是17、8着急结婚，都是离过婚的人，干嘛呀？你是不是有了什么别的事儿？不能有什么事儿，你都想哪儿去了？我说句你不爱听的，你说半天我不爱听的了。不爱听也得听着。我问你几次了，那杨鑫究竟是为了什么离的婚啊？这都是历史了，不重要。历史不重要，大学干嘛要有历史系啊？我以前真没发现，你口才这么好。不是姐，我跟你说，不是这不也是没办法的办法吗？我跟你借钱，你又不借给我，我买房又买不起，那怎么办呀？那一块凑合呗。我不是不愿意借钱给你，我是看不上杨鑫这个人，我不愿意你们俩结婚，我不愿意看着你往火坑里跳。不，他就比我大那么几岁，怎么就成火坑了呢？他是想结就结，想离就离，哪天跟你过烦了，再带回一个男人来，那跳楼的就是你。上我妈那儿去了啊！她万一来电话，告诉她我过去。你妈没事吧？能没事吗？差点没缓过来。喂，喂，你是马文先生吗？我是晚报记者。你有完没完了？马文是我，你嚷什么呢？妈，那个不是，刚才有一骚扰电话。哦，你手怎么样了？我没事，真没事，你别过来啊！我没想跳，我是闹着玩的。哦，那个杨鑫呢？哎，他不说到你那儿去了吗？啊，那个，他手机号你有吗？这我一着急哪儿也找不着了呢。宋明儿，我没事，真没事，没想不开。哎，我这儿来了个电话，我先接一个啊。那个什么，办公室你替我盯着点，这两天我过不去了啊。好，拜拜。马文不在，啊，他手机啊，不是你们找他干什么？我知道你们是电视台的，我是谁啊？我是他哥马五。哎，你要他手机是吧？你记住啊，139。哎。喂，这不是马文电话，你打错了。